大家好，我叫林念恩，今年九岁了。我为大家表演的是《心里的世界》。看到一棵小草，我想到了草原；看到一朵鲜花，我想到了果园；看到一朵浪花，我想到了大海；看到一缕阳光，我想到了蓝天；看到眼前这小小的世界，我想得很远很远。我要去拥抱草原、果园、大海，还有那晴朗的蓝天。